我这个解释《维摩诘经》啊，不一定按照别人解释的那样子去解释，我的解释跟别人的有点不同。现在维摩诘回答了：又仁者所问，何无是者？就是说，文殊师利菩萨问呐、你这个房间空空的，为什么连一个侍服你的人都没有，连一个侍者都没有？维摩诘就回答：你所问的为什么没有侍者？维摩诘讲：一切众魔及诸外道，皆悟是也。维摩诘回答：所有的魔，所有的外道，都是我的侍者。啊，这个如何解释？为什么？所以则何？为什么呢？这是经文里面写的：众魔者乐生死，菩萨以生死而不舍。这句话就是讲了，所有的魔都是乐生死啊，就是生跟死，他们都非常的介意，生跟死都是非常的介意，所有的魔对于生死都是非常介意的。人也是一样啊，生跟死都是非常介意的。所以我常常讲一句话：生有何喜啊，死有何悲啊。你活着出生的时候啊，有什么好欢喜的？死了也不用悲伤啊。生有何喜，死有何悲，是看得透的人才这样子的。一般人对生死都是看得很重的，魔也是一样。菩萨对生死，生就是死嘛，死就是生嘛，一样的。你到了娑婆世界，生就生啊，死就死啊，看得很淡的，而且等于没有，没有生死，无生无死。为什么无生无死？本来就空嘛。所以禅宗讲一句话：生我之时，未生我之时，还没有生我的时候啊，我是谁？未生我时，我是谁？生我之后，谁是我？未生我之前，我就是如时空。生了我以后，我就是因缘空。不懂得生死啊，众魔者乐生死，菩萨以生死而不舍。菩萨没有把生死看在眼中，所以是无来无去。魔是有来有去，外道也是一样。外道得乐诸见，他的所有的不正见，外道的就是乐诸见。菩萨以诸见而不动，菩萨根本见跟不见都一样，都是空嘛，就无生法忍，他心不会动摇，心不动摇，看到什么心也不会动摇。那这句话重点就是在这里。像弥勒日巴有一次，他回到自己的修行的岩洞里面，有一个魔在里面，他用种种的方法要请他走，他都不走，这个魔都不走。到最后弥勒日巴终于领悟到，魔也是因缘空，所以他就走了进去，这个魔就不见了。因为魔本身也是空啊，所以你文殊师利菩萨说我没有侍者，我哪里没有侍者？这些魔，这些因缘空的，这些都在我旁边呢、所有的外道也在我旁边呢、维摩诘在度众生啊，旁边的所有的人都是他的侍者，所有的魔也是他的侍者，所有的外道也都是他的侍者。所以我说，以魔为礼，哪一个大修行人旁边没有魔的？一定有魔的，任何一个大修行人旁边都有魔的。我们修行人啊，以魔为礼，以魔当道伴。我的说法是这样子啊，这个维摩诘
他也很厉害。现在文殊师利菩萨又问了，其实文殊师利菩萨不是不懂，他是因为这样子对话当中会让很多的众生得到领悟。那文殊师利菩萨又问了，居士所及为何等相？你现在维摩诘是大居士，你得到了病，你这个病不是什么形象啊，病当然是没有形象的，当然有时候有病容，有消瘦，看起来有病容，是不是发烧呢？是骨头痛呢？是这个对胃啊恶心呢？啊，胃肠恶心呢？吃不下东西呢？发烧你就吃不下东西啊，恶心你也吃不下东西啊，哪里痛哪里痛也是很苦啊。你这个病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到底你有没有发烧啊？啊，你有没有打喷嚏啊？啊，有没有这个流鼻涕啊？哎呀，哪会不会哪里痛啊，或者什么样子啊？他就问了，文殊师利问的。维摩诘言：我病无形不可见。我的病是无形的病，没有形，没有什么形的，你见不到的。文殊师利又问了：此病身何雅，心何雅？这个其实就是说，你的病啊，到底是你生理的病，还是心理的病？是你身体有病，还是心理上有病？维摩诘又回答了：不是生理的病，因为我身体是四大假合，地水火风，四大假合根本是空，所以不是生理的病，也不是心理的病。心根本就是无形的，心理也是无形的，本来就是空的，所以也不是心理的病，也不是生理的病。维摩诘回答：因为你说心，心理病是有很多的心理的病，没有错。凡夫啊，心理病很多，像那个躁郁症是心理的病啊，对不对？忧郁症也是心理的病啊。恐惧症，恐惧，你很怕，其实没什么啊。那你为什么那么怕呢？还有一种病叫被害恐惧症，常常想说谁要害我，谁会害我？飞机飞过去，哦，这是政府的飞机来监察我，你那么伟大吗？一部飞机飞过来，哦哦，这是政府的飞机来监视我的，被害恐惧症啊！啊，哪个人他想要害我？哪个人想要害我？你又不是卢淑珍，卢淑珍还有人想害啊，对不对？你又不是很出名，身上也没有钱，人家害你干什么？除非是随机杀人，你倒霉你碰上了。他想杀人，看到人就杀，那是真的是没办法了，那也是一种病啊。随机杀人也是一种病。美国那么多的地方发生枪击案，地方发生凶杀案，这都是有病的。一般来讲的心理病，像日本那个首相有没有？安倍晋三。对，安倍晋三啊，他跟这个人也不认识，只是安倍晋三跟那个宗教的领袖比较有接触，啊，他的什么人去迷信这个宗教，就认为他没有杀那个教主，倒是杀安倍晋三。安倍晋三跟这个人也不认识，那看起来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这就是因为安倍晋三跟这个宗教走得比较近一点，他就牵连到安倍晋三。这种叫做迁怒，这是一种心理病啊。因为他比较有名啊，所以他就被杀掉了。很可惜啊，我看安倍晋三的脸像，是蛮温和的一个人，安倍晋三的像蛮好的一个人，也是可惜啊。有的人是不畏生死哦，
你看那温哥华有一个弟子来找我，他说他的好朋友是温哥华十大会计师的一个女的，12月12号他要安乐死，主要原因是这个会计师他出了车祸，动到了这个脊椎，动到脊椎以后呢，第一个他去手术但是没有好，所以头痛，头非常的痛，晚上也没有办法睡，全身痛，什么毛病都出来，全身不舒服，很痛苦，这个脊椎很厉害，而且耳鸣也很严重，晚上那个声音耳鸣啊，耳鸣很难治的、哦、声音很响，他没有办法睡，第一个没有办法睡，第二个他全身都痛，头痛耳鸣，全身不舒服，没有办法睡觉，生不如死。他向加拿大政府申请安乐死，我没有想到加拿大真的有安乐死，而且申请很容易耶，我早知道的话我就去移民到加拿大了。最近安乐死的申请的人数增加，在加拿大申请安乐死的人数增加很多，真的大家都想死，你看这加拿大人很伟大。一般来讲人都是怕死的比较多嘛，对不对，宁可苛切的活着也不要死，你看加拿大的人都勇敢申请安乐死，因为的确是活不下去，病实在是太痛苦，晚上不能睡。很漂亮的一个会计师诶，12月12号就要执行安乐死，他的朋友是正佛宗的弟子，赶快跑来找我，希望说瑶池金母可以救他，我画了几道符，希望真的能够帮助到他，如果帮助不了，他12月12号就执行安乐死。有的人活着真的，我告诉你，生不如死，活着真的到年纪大的时候啊，老病交缠，走投无路，早知道如此何必移民美国。移民到加拿大不是很好吗？哎，加拿大申请很容易耶。啊，你是加拿大的。你们都是很幸福的人。连文身体好啊，你看连文笑嘻嘻的，每天很开心的活着啊，对不对？我们知道啊，很简单讲一句话，生有何喜啊，死有何悲啊，生死一如啊，生死是什么，就等于涅槃啊。维摩诘认为生死没什么，人认为生死有什么，我现在认为啊，生死真的没什么，把生死置之度外，就无生无死啊，不算一回事。在我来讲，生死不算一回事，因为我本来就生有何喜，死有何悲，生的时候应该哭，死的时候应该笑，也不执着了，也不执着。维摩诘讲啊，不是生理问题，地水火风是因缘空，也不是心的问题，也不是心理上有问题，因为心本来就是幻的，幻心，所以也不是心理上的问题。这个时候啊，文殊师利菩萨又问了、是地大生病呢，还是水大生病呢，火大生病呢，风大生病呢，地水火风四大不调吗？那四大不调你才生病呢、在这个四大当中啊，你的这个病呢、是属于哪一个大？我们讲地大是骨头在痛，骨头痛就是属于地大，肌肉痛也是属于地大，水大的毛病呢、就是你的血液，你得的坏血病，这就是属于水大的病，水大的病，你血液出问题，贫血或者怎么样子，这是属于水大的病。什么是火大的病呢？火大就火大了，会多啊，会
会多啊，火气大。台中有一个餐馆叫做火气大。火气大是在地中海的地方啊，有一个火气大就是叉子火气大，叫做火气大餐馆，吃的大家都火气大，特别贵的，这个没有菜单的料理啊，我今天做什么你就吃什么，但你吃过的你下次再来我不会重复。那个餐馆很贵很贵很贵，去吃了好几次。火气大好吃吗？好吃哦，他做的东西都是小小的，但味道都是跟人家不一样。听说台北有一家，台中有一家，其他没有了。师尊，你现在是带我们去吃？好啊，你请客啊。文殊师利菩萨问啊，是地大的病啊，水大的，火大的病，风大的病啊？风大的病那更有了。什么是风大的病？什么东西在动？就是你的气在动。你要手举起来，就是因为你的气，你的意念应用你的气，让你手举起来。手举不起来，那就是有病，这是属于风大的病，这属于风大的病。火大的病啊，我也讲是温度的问题，发烧啊，你发烧了，发冷啊，发热了，都是属于火大的。这四种，你是属于哪一大的？维摩诘回答，我的病不是四大引起的，但也离不开四大，也离不开四大，不是病的病。维摩诘回答，不是地大，但也是地大，不是水大，也是水大，不是火大，也是火大，不是风大，也是风大。他这个回答是很厉害的，是包含了完整，让你摸不着。其实地水火风本来就是空的嘛，就是如实空。你给它分解成地水火风，也是空，分解也是空嘛。你说什么都是，说什么也都不是。维摩诘的回答是很厉害的。但是呢，众生的病是由四大才起的。以其有病，是故我病。众生有病，我有病；众生无病，我就无病。这是菩萨所讲的话，维摩诘所讲的话，重点在这里啊。众生有病，我有病；众生没有病，我不会有病，因为众生都度完了嘛，都没有病啊，没有病就全部度完了啊，度完了我还来娑婆干什么？菩萨因为众生有病才来娑婆，那你一转到人身，你维摩诘一转到人身，他有实体啊，有地水火风啊，当然有病啊，但是这个病也是空啊。维摩诘不为娑婆的苦，来娑婆世界度众生，就是为了众生的病，他才来娑婆度众生。众生如果没有病了，他也不会有病，他不来娑婆了，哪有什么病呢？他来娑婆当然跟着众生一样的有病啊，但是只是众生啊执着他的病，菩萨不会执着他的病，差别就在这里而已啊。因为众生是明啊，菩萨是悟啊，悟就是菩萨，迷你就是众生。他是因为他自己已经悟了道，所以到娑婆世界来，不为众生的苦来度众生，为了众生有病他才来度众生的。所以众生有病，我当然有病，我不为这个病，但是众生未病啊。这就是维摩诘讲的，他可以讲他不以为病苦为苦，这才是大菩萨。他为了众生来的，所以他在讲众生因为迷，他才来娑婆世界度众生。
其实什么都是空的。你说这个爱情吗？真讲实在话，那也是迷啊。情为何物？问你情为何物？直叫人生死相许，就是迷啊，这空啊，这是空的。总有一天啊，老了，因为两个人都老了，但是情还在啊，老了情也在啊，接一个吻，牙齿都掉了。最可怕啦，我告诉你，接吻接得太激烈啊，把老太婆的牙齿都吸到自己的嘴里面。还有一次接吻很恶心啊，跟老太婆接吻啊，老太婆在生病啊，她咳出一口痰。你这你刚好一跟她接吻，连痰都吃下去了。很可怕啊，年轻人还可以玩一玩啊，老了就要认份一点。真的老啊爱忍婚啊，爱忍婚 啊不是年轻的啦，对不对？哎，其实情也是空啊，真的。你看那些伟大的爱情都是悲惨的故事啊，梁山伯与祝英台那都是悲惨的啦，罗密欧与朱丽叶都是很悲惨的啊，那个才会流传千古。什么王子跟公主结婚啊，王子跟公主结婚以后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，都是骗人的。骗人的童话故事啊，说王子跟公主结婚了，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我告诉你啊，幸福不过是几年啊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看开啊，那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看开了，没什么，生死都不顾，还有什么情爱？一场病就叫你的所有的欲望全部通通消。真的，你哪里有精神啊？没有精神啊，如何在谈恋爱？你谈恋爱不是谈假的吗？强颜欢笑，苦中作乐。这没意思嘛，对不对？强颜欢笑实在是病得很苦，笑都笑不出来啊，就算笑了都比哭还难过。笑的时候都比哭还难看，真的，那美貌没有几年的，甜蜜也不会很久啊。李理法师对不对？对啊，那甜蜜的时光有限啊，一下子就没有了啊。你一生恋爱很多次啊，那哪一次你成功？现在还不是孤家寡人一个。对啊，那丽丽法师年轻的时候多美，那三个男人啊，天天到他家的去割草。只要丽丽法师开窗看他一眼，哇，那三个男人啊，就拼死拼活的割草。人生就是这样子而已啊，你看现在都没了。还有许先生要房子车子给你，还有银行给你存多少钱，要你嫁给他，我说去吧。他以前很美的，现在看谁要。到最后跟着我出家，你看吧。啊，穷途末路了。众生有病，所以维摩诘才有病。这个人生啊，看透了，什么都是空的。